辛巴德，欺人太甚！陈老板，你别着急走啊，我跟你还有生意要谈呢。谈生意？什么生意？你那座府邸，我还是很感兴趣的。你还想买我的府邸？我告诉你，我的府邸那是泉州最好的，你买得起吗？你开个价嘛。好，我成全你，1000万贯。1000万贯？没有。但我有这个。我家宅子的地契怎么在你这儿？陈老板，你可真是贵人多忘事。你忘了当时毛儿眼骗局的时候，你把这些东西都输给沈家了。我以项上人头作为赌注，若宝石为真，我人头落地，你随意处置。如今这些东西归我，我才是主人。只是通知你赶快搬出去，物归原主。多谢辛巴德先生帮我解了望海楼之困，但这份地契我不能要。先不聊地契之事，苏姑娘，请你品鉴一下这录像，其中有苏合香、龙脑、白檀，还缺一位才得圆满。你可知是何物？我知道你这炉香中有苏合香、龙脑、白檀，不过还缺一味降真香，调和在一起，使其纯而不烈。你等我，等我回来为你调香。谁的小雨在向梦里飞扬，东西双塔，看岁月沧桑，洛阳桥上可见念相望，一曲难吟，穿透时光的墙，海神的庙堂有万里翻墙。将世界的梦都在满春藏，想起千年梦在天涯，我的港湾，我的家，我的天下。暗流汹涌，落盘迷茫，有人背叛昔日的信仰。逆风争过